中文不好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你说什么，对不起，我的中文不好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我只想跟你当朋友。 Hello， 你好吗？你的英文好好听。你是美国人吗？并不是美国人，我是一位英国绅士。如果你专心听，你会了解我。对不起，我的中文不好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你说什么。